哪只脚比较痛？右脚可以动一下吗？右脚撑不起来，可以动。救难人员全副装备上山抢救来自桃园的60岁女山友。你是摔倒还是滚个头下去？女山友滑落山坡，右小腿受伤无法行走，救难人员先将她的右腿固定，再让她躺进软式担架上，用绳索垂降将伤者运下山。小心哦，小心哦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那就走了，好，走，照这个速度放就好了。遇到无法架设绳索的路段，改用人力搬运，抢救大陆林道古坑溪古道山难，搜救人员一行人从上山到最后把人送上救护车，送往台大竹东分院，总共花了11小时，终于完成。出动啊，辖区第五大队以及三艘小组成员共8名，并会同啊血管处以及保基总队啊关务小队啊等单位共同前往抢救。那为了争取时效啊，搜救人员以直接上切的方式啊迅速抵达现场。这起山难意外发生在上个月底，桃园一支9人的登山队前往大陆林道登山健行，没想到行经北坑溪古道南段时，一名年约60岁的女子不慎滑倒受伤无法行走，幸好救难人员迅速抢救送医，没有生命危险。记者彭光许报道。